主要是要谈这个多变数函数的积分。那这一方面，但积分永远都比这个微分要难一点。但是也因为积分太难了，所以其实我们没有准备要把所有的节数都上完，好。那我们大概只上这一节，这一章的大概前三分之二。不过不管怎么样呢，我们至少要熟悉两个变数的积分。那主要是这是什么意思？好，那你在单变数的时候，我们回顾一下单变数做了什么样的事情。单变数我们在谈积分，好，我们指的是，好。那这个我们称为定积分 ，f(x) 在 a、b 区间上面的定积分。那它的定义方式是，好，我们取一个黎曼和，好，那这事实上是取 n 的极限。那利用这个去定义，好，我们没有真的经常去算这个极限，因为有微积分基本定理。但是它基本上的意义是这样子，好，那其中呢，这个基本的图像你当然要记得。好，这黎曼和的样子。那其中呢，表有几件基本的事情，是第一个是我们做了一个分割。那虽然不一定要等分割，不过，我们在举例子的时候，我们举的是等分割。好，那其中 x i 减掉 x i 减一，这个是等于 b 减掉 a 除以 n， 那这个我们叫做 delta x。好，第一件事，这就在这个 a b 区间上呢做的这个等分割。第二件事情呢是在这个区间 xi 减一 ，xi 中间取一点 ci， 好，那取这一点的目的呢，是因为你要去做出一个长方形。这个长方形这边是 xi 减一，这是 xi， 然后这个高度呢是 f ci delta x， 好，那就是我们去覆盖这个我们本来想要求的这个面积的长方形。所以有长方形，好，然后面积呢是 f ci 乘上 delta x， 好，那但我们记得就是说，这是只在举面积的例子里面 ，f ci 都是正的，但是一般的黎曼和 f ci 可以正可以负，好，那这个你们现在应该都很清楚了。那第三点呢，就是把所有的加起来 ，n f ci delta x， 好，也就是这个，是的。然后我们让 n 趋近无穷大，好，随着 n 变大以后呢，这些 长方形覆盖呢越来越接近原来的面积，所以到最后呢，它会逼近原来的面积。好，那这是我们在单变数的时候所做的复习。所以现在到多变数的时候，我们来对照的看一下，好，我们大概需要做哪些事情。那第一个是，好，就说既然单变数是做面积，那但这个你现在看到一个多变数函数，比如说两个变数的函数，你有一个像这样子的图形，是 y at z 等于 f(x,y)， 好，下面有一个面。所以呢，当然，如果模仿单变数的话，这个地方其实应该是要算这个体积，好，那这样也可以跟我们以前学的体积把它接上头。不过这边有一个比较大的麻烦是，这个是单变数没有的，
你要求体积的时候啊，譬如说，就我们画个简单的图形好了，好，就算是圆柱体好，这么简单的情况，好，就算是在这个最简单的情况，这个是一个常数函数，但是呢，因为它下面这个区域啊是圆的，所以你就会得到一个柱体的体积。那下面这个圆呢，虽然看起来很好，但再怎么样呢，它可不是这种四四方方的东西。对不对？那这个在单变数完全没有这件事。单变数，当我给你一个函数，不管你是长这样子、长这样子、长成平的，下面啊，下面反正都是线段，都是线段。那线段反正就没什么，就是长度就是 b 减 a， 就这样而已啊，就是这点减这点这样子。但是你在做这个长方体体积的时候呢，你马上就陷入一个困难，就是说。这下面这个东西啊，看起来是千奇百变、哦、有很多种可能的形状。那像这种比较好的是长方形，但是谁说一定要长方形、哦、所以譬如说，我举几个基本的例子。那这几个基本例子，我们其实以后慢慢会碰到。第一个就是我现在写的、哦、就下面这一块，如果我叫做 Omega 的话，它可能长这个样子、哦、这是 A B。这是 CD， 那这个是一个长方形，我把它记成 AB 乘上 CD。好，我后面都会用这个符号，所以你要稍微记得一下。就这个就表示从 AB 区间在这边，然后 CD 区间在这边，然后它呢把它乘起来，你想成它是乘起来得到的一个长方形。这个可能是最接近我们在单变数讲的那个线段啊，因为它四四方方的啊，好好的这样子，这是一种。那下一种，那其实是我们在做两个变数积分里面其实比较关键的一种，是一个我们以前偶尔会提到，就 AB， 然后这是 y 等于gx。y 等于比如说 f(x)， 比如说像这样子，然后你这个区域长得像这样，好，就是说 AB 两边啊，从 A 到 B 有一个范围，那在这个范围里面呢，各自定义的两条曲线是y 等于 f(x)、y 等于 g(x) 这个样子，然后夹在这中间的某一块区域 ，OK， 这是一种。那第三种呢？第三种就是乱七八糟了。好，就这种啊，完全不知道是什么。好，就是看起来很有趣，但是要算积分的时候，你可能就觉得最好不要碰到这种东西。OK， 好吧，因为这种图形看了以后，你也不知道哪边是里面，哪边是外面，稍微涂一下。好，那这是一般的区域，好，一般的区域。你放心好了，我们不会真的碰到这种图形。我只是告诉你说，一般来讲，你会碰到像这样子的东西。好，也就是说呢，如果这个虽然是一个函数图形这样，但下面的区域长得很千奇百怪，你画上去以后，这边也有个千奇百怪的图形在那边。那但是不管怎么样呢，至少原则上，我们应该要会处理这种问题。好，所以这个是多变数跟单变数的一个差别啊，就是在于你这个下面了。你下面这一段，当你想要把它求它的体积的时候，下面这个东西是第一个比较啰嗦的地方。但是为了要赶快看一下这个多变数的函数积分啊，大致上要怎么算呢？所以我就先举简单的例子。那所以我们就先看这种例子，所以我先把这边的擦掉。先让你看到大概要怎么算。好了，所以现在的情况跟这个差不多，就是下面有个区域，在这个以这个长方形为底，然后你现在往上去做这个函数，你也可以想成这函数可能比较大，但是你选择了中间的一小块为底，然后以这个底呢，这些线上去，就去描绘，把那边边画出来，把边边画出来，然后呢得到这一块东西 ，OK。然后我们要想要算这块东西的体积，那在这里面，当然我们要观察的最关键的一个事情是这样，
你当初做黎曼河能够得到这个积分的一个很重要的关键是你想到用长方形去盖它，哦，就是用这块东西，你想到用长方形是一个你会算的东西，哦，而且呢，当它去盖它的时候呢，它大致上可以逼近它，哦，在你的 n 分割的就做了某种分割之后，而且重点是你随着你的 n 的分割变大之后呢。它这边会越来越小，以至于它越来越趋近它，哦，我们需要这种东西。那在这个地方呢，也没什么了不起，哦，因为在这个地方你就是照这个想法的话，当然你就是在这边最合理的选择就是长方体，就取一个这样子的东西，然后上去，就做这样一个长方体。那你想象中呢？这边有很多很多的长方体，把它叠在一起。好，你可以看一下230页的那个中间，好，中间那个图形，右边那个图形，这就是我心目中想的，好，就是这个地方呢，你得到很多个长方体，把它堆叠在一起，好，那这边是一个底是一个长方形，给我们很大的便利，好，因为它是一个长方形。所以呢，我可以做很单纯的切割。这个切割完以后呢，你就可以得到，很多个长方体的底。那因为长方体的底就是长方形嘛，所以你刚刚好可以切完。哦，那这是为什么我们说这个情况是比较简单的原因。好，所以现在开始呢，我要开始模仿我们在单变数做黎曼河的方式。好，那第一件事情，因为你这块长方形当然太大了，你要尽量把它切割的小一点。以至于呢，你可以弄这个小小块的长方体去逼近整个体积，好，这是你第一个要做的事。好了，所以我们就要针对这个长方形去做切割。那切割的时候，虽然你也可以想象你把它切成这个正方形的底，但是因为 AB 那个长度啊，就这边的长度跟这个长度呢，你也不晓得到底是怎么样。所以我们不要那么强求啊，就是说。也许你觉得，如果你把这个底都切成正方形的底，你会觉得比较舒服一点啊。但是我没有必要做到这个样子。所以呢，我们很单纯，我们就模仿我们在单变数的时候做的事情。我看看这边我写 m 好了，这边 b 好，也就是说呢，我在这个方向上我做了一些切割，这样子。然后我也是等分割，好，然后 C 呢是 Y 零 Y 1 Y N 等于 D， 好，这方向我也做了一些切割，好，就是这样子。那这样子呢，我就把整个这个本来的长方形呢切割成比较小的长方形。像这样切，好了，那这每一小块呢，我给它取一个名字，叫 Omega IJ。Omega IJ 其实就是 xi 减一 ，xi 乘上 yj 减一 ，yj。好，那这个看起来有点抽象，不过它意思很简单，就是说这一块是第一个，好，从横向来讲也是第一个，从 y 向横讲也是第一个，所以这一块就是 Omega 1y。意思就是这样，然后下一块呢，它是 x 方向的第二个，所以就是 omega 2 1，所以其实就是编号啊，一一二一三一四一五一，然后这个是一二一三一四，这样子，这样清楚吧？就是说这编号没有什么，这是我现在写的。另外一个啊，对，另外一个要注意的是 delta x 等于 xi 减掉 xi 减一呢，等于 b 减掉 a 除以 n。Delta y 呢？对 ，yj 减啊除以 m， 对不起，这样子。那这其实没有，我们后面也可以看到，它没有真的没有特别的用到啊。那只是强调它是等分割。哎，那这个等分割其实跟以前一样啊，也不见得是完完全全一定必要。OK， 但是我们现在为了方便啊说明，我先假设它是等分割。好，这个是第一件事。好，模仿这边的第一件事，就是我先把这个底呢，先把它切成比较小的，以至于呢，
当我去做这个逼近的时候，它会真的比较逼近你想本来想要的。而且这样做的好处是，这个分割呢 ，n 如果变大或者 m 如果变大呢，它会割得越来越细，就跟当初你在做黎曼和的时候一样。然后到最后呢，就可以让它真的逼近到原来的体积。好，这是第一件事。第二件事就是我们要开始做这个长方体了。那你做长方体需要高，需要高，所以我们取可 CI， 好，跟以前一样，但是因为现在多了一个，所以我写可 CI 跟 eta j， 好，这个叫 eta， 可 CI 跟 eta j， 那这个相当于在就你在割的时候呢，在这个每一个分段里面取一点，每个分段里面取一点，这个每个分段里面取一点，好，那这样子可以保证可 CI eta j 会在 omic ij 内，它会落在这个长方形这个里面，因为 omic ij 就是这个长这个边乘上这个边所构成的长方形嘛，好。所以可 CI 在这里面 ，eta 就在这里面，那当然表示这个会在这里面。所以呢，你为好，我就叫某一个叫 omega ij 好了，好，就假设这个是 omega ij， 所以你在里面就找到了一个点，这个点就是可 CI eta j。那现在呢，模仿以前的黎曼和，所以你现在取 f 可 CI eta j 为高，这高我要加个引号，因为它有也有可能是负的，在黎曼和的情况，但在我们的图里面它是正的。好，那有了高，又有了 omega ij 当作底，所以呢，我们就有体积，所以长方体体积，小长方体体积。就等于 f 可 ci eta j 乘上 a omega ij， 好，那这个指的是 omega ij 是长方形的面积，但你也可以写成 f 可 ci eta j delta x delta y， 好，所以这是第二件事。好了，这是第三件事。所以黎曼和可以写下来，那黎曼和呢，就是把所有的这些长方体把它加下来，所以我就写成 ij 等于一 m n， 好，那这是一个方便的写法。这个写法就是说，我不特别去区分，因为这个在二维的情况有点麻烦。你在只有一维，就是说你在加的时候啊，你只是按照一个方向去加的时候，其实没有这个问题，你就从 i 等于一加到 i 等于 m， 从左边加到右边。但是当你呢现在有二维，就是说你现在要加的时候，在这边，那请问你要用什么顺序来加？好，你也许喜欢这样加，这块加完加这一块，加这一块加这一块加这一块，好，跳来跳去。好，那你如果喜欢这样加，我也不能说你有什么不对。好，所以干脆我就把它写成这样，反正你要什么顺序随便你。那我当然会讲说，当然用某些顺序呢，它会让你比较知道要如何计算，但至少在这个阶段，暂时我先不理它，好，就是说我只要知道我是把它加起来就好了，所以把它加起来，可 C I eta j， 然后乘上 delta x delta y， 或者写成 a omega ij。OK， 不过针对我等一下想要告诉你怎么计算的，我写成这样比较方便，我先写成这样。好，所以原则上呢，这个就是黎曼和，好。就是你这样做完之后呢，你把它加起来，就基本上已经得到课本就是右边那个图的所有长方体的总和。那这个总和呢，如果你不要求绝对正确的话，那它事实上就是这个体积的一个逼近。好，那当你把 n m 跟 n 割的越细，它的逼近就越精确，这样子。好，所以到这边，我们大致上完成了就是模仿单变数的定积分的 大致上已经所有的部分，但唯一比较重要的部分就是怎么算，我们还没讲。好，那我们先讲，我们先约定
当这个 m 跟 n 趋近无穷大，假设全部都把它割得很细以后呢，我们就把这个积分把它写下来，写成这个样子。其中这边写成 AB CD 这样子。好，这个符号有比较重要的部分，也有比较不重要的部分。好，这个是比较不重要的部分，就是因为这个只是在我们这个特别的情况。好，一般来讲，好吧，还是我干脆把它擦掉，我就写成一般要写的样子。一般来讲写成 Omega， 好，就是说在我们这个情况 ，Omega 就是这块长方形。所以这个特别指的是积分的那个区域，就相当于以前的线下面的线段。那你是以这个区域为底，然后呢去计算，很微小的长方体的体积和。那这边的 f(x,y) 当然跟这个有关，这个 dA 呢指的是这一块。那当然这边因为有这个呢，所以有时候或，有时候也写成这样。有时候写成这样，那这个记号现在看起来好像比较好，不过其实它偶尔会造成你的混淆，所以现在比较好的方式是，请务必记得左边的这两个符号呢，它是真的一个符号，它只是告诉你说这就是你本来想的那个积分或者那个体积，这个地方是它的底，这是它的函数，那这个地方是函数乘上那个你用的长方体的那个下面的体积，所以是那个小底面积乘上高，乘起来以后得到那个小体积，就是很细很细的那个体积，那全部把它加起来以后得到整个体积，它的意思是这样，就跟当初我们讲说黎曼和我怎么样抽取它符号中间的意思，然后把它重新定义成一个符号，那这个我们称为二重积分。好，有时候说是它是 f(x,y) 在 omega 上面的二重积分，这样子，这是它这个符号的意思。那现在呢，我们要想办法利用我们对单变数的积分的理解，想办法来算这个。好，我有讲过，你不是要新学一个东西，好，我们要尽量想办法跟单变数的积分连在一起。好，那现在就是怎么做？那在这个怎么做的时候呢，我们现在重新思考一下，你要怎么去做这个加法，你要把那些东西全部加在一起，那你要怎么做？那这其中间是有一些就是你因为这个特别的考量而应该可以跟单变数结合在一起。那这个加法呢，要这样做，至少就规则上面它其实有两个很基本的做法，一个是我画简单一点，就是一个是你先横加再纵加，什么意思呢？就是你先把这边加完，这边加完，这边加完，就是一路加加上去的意思，就是这块加完，你可以把它写一个数字摆在这里，这块加完，这些数字摆在这边，这边加完摆在这边，然后这边再把它全部加起来，这样子。那另外一个可能是你这边先加，直的先加。加完之后呢，再把它全部加在一起。好，那这看起来是比较有规则的样子。那这个会帮忙我们理解如何计算。所以我先好，我先横加再纵加。那这个相当于就是原来这个积分，我现在要把它写清楚的话，它会变成两个了。J 等于一到 N，I 等于一到 M，F 可 CI，eta J，delta X，delta Y。好，先确定一下，这是对的。这就是我刚刚讲先横加的意思。好，因为两个东西写在一起的意思是说，你先看 J 等于一，在 J 等于一的时候，我先做下面的事情。所以换句话说，就是它是先做11，再做21，再做31、41，这样子一直做过去。所以这就是我所谓先横加的意思，先做最底下一排，把它加在一起。然后做完之后呢，再做 J 等于2，
好，那接等于二的话，就变成二一、二二、二三、二四，所以就是第二列，就一直做过去这样子。所以我现在这样写的话，就是我刚刚完全就是我刚刚讲，就是我先横加再纵加的意思。好，然后呢，在这个地方，当我这样加的时候，其实我有点感觉它跟单变数的这个黎曼和好像有点关系。好，虽然看起来还有点复杂，但我尽量把它厘清。当你横加的时候呢，其实相当于你是做 delta x 的部分，因为 delta x 好就是 delta y 的部分，你可以把它抽出来，把它写成这样子。那这部分呢，看起来有单变数的黎曼和的味道，好，因为在这个部分加起来的时候呢 ，j 是固定的 ，j 是固定的。好，如果我把它写下来，有点像不，这些其实就是这样，就 J 是固定，好，你想象中 J 是固定的，然后只有 I 在变动的话，所以这个变动呢，看起来的确有单变数的那个黎曼和的味道。那既然是这样的话，我把这个事情把它写得更清楚一点，好，所以我令 Phi J X 等于 F X Eta J。我干脆定这样，就是我现在定一个新的函数，这个函数呢是我固定 eta j 以后所得到的函数，这样子。好，我固定 eta j， 所以想象中这是一个常数，所以我现在有个两个变数的函数，然后我现在令 y 等于某个常数，所以你得到一个 x 函数，这个我以前我们用过，在两个变数的时候，当我们限制 y 等于某个常数，限制 x 等于某个常数。好，那你也记得你在做这个偏导数的时候，你要会做这件事情。好，你要固定一个变数，然后想象成它是一个常数这样子。我们现在就是要做这件事。好，所以再一次，我再讲一下，我现在定一个单变数函数，然后这个单变数函数我把它定义成这样子。OK， 那我之所以要这样做的原因，是因为我要把这个地方，好，重新写成 i 等于一到 n， f eta j。啊 ，cosi eta j delta x， 哦，现在其实我要重新把它写成 i 等于一到 n phi ci delta x j， 好，其实是这样子，就是依照我刚刚这个定义，我现在这个黎曼和这一列只有一列哦，啊，这只有一列，这是第 j 列的那一列，啊，就是相当于假设这是 j 第 j 列，啊，它只有这一列。把它加在一起，所以这是黎曼和中间的某一列，好，第 J 列，我把它写成这样。那这样子的话呢，我现在可以重新把它写成这样。那我刚刚说这一排呢，看起来就是这一列看起来有那个黎曼和的影子，那现在更像了，因为这就是一个单变数的 x 的函数，那乘上 delta x， 所以这当然就是一个普通的，好，单变数函数的黎曼和这样子。所以呢。当 n 趋近无穷大，那这个积分，因为它是从 a 到 b， phi j x dx， 好，就得到这样子。好，那我现在把它跟刚刚这边连在一起。我现在采取的策略就是，我先把一列先把它算出来。我刚刚说 m 跟 n 要趋近无穷大，所以我就分开来。我先让 m 趋近无穷大，所以这样子的话，你就得到这是 j 等于一到 n。然后呢，这个地方依照我刚刚的写法，好吧，这个我再把它写回来。a 到 b f x eta j d x， 那这样子这个地方我就可以写 a 到 b。f x eta j d x， 好，变这样子。这个是当我让 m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呢，我所得到的式子，这样子。好，这是一步。
就是我在做积分，但是我先做某个方向的积分，先把它做出来，所以我现在得到这个式子。好，这个是目前做了一半，好，做了一半。那这个地方现在看起来呢，也像黎曼和，但这次是对 y 来做，好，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令第二个函数，也现在假设我令，好，刚刚是用 phi。现在令猜 y 这个函数呢，我现在把它写成 a 到 b f x y d x。好，我现在另一个新的函数是这样子。这个函数是，就是它是一个 y 的函数。这个 y 的函数的计算是你把这个 y 呢。就是想成你有这个函数，那先对着 x 积分。我可能举一个例子让你看一下。我举例子来讲，譬如说，譬如说 xy 等于 x 平方 y， 好，譬如说这样。那这个符号是什么意思呢？猜 y， 假设我们是从一到负一到一，好，譬如说这样子，好。然后 fxy 就是 x 平方 y d。x， 啊，比如说这样，那这是什么意思呢？这个就是把 y 想成是某一个常数，哦，你只是针对 x 去做积分，所以这样子的话，你就得到负一一，好，这是 x 平方啊，应该是这样写 ，y 乘上三分之 x 三次方负一一，所以你得到三分之一再加三分之一，所以三分之二 y。好，所以你看，的确是一个 y 的函数，因为它的计算是，当我固定一个 y， 我去算一个积分，我固定一个 y， 算一个积分，所以这样你整个算下来，你就得到一个 y 的函数，这样子。那你如果觉得这个有点太快，你就想说，好，比如说 sin 2， 比如说这是什么？这到底是多少？那你就变成负一一 x 平方乘以二 dx， 那这样你总会算了吧？好，因为到这边就是纯粹单边数了，所以在二呢，二 x 平方这样算起来的话，你这边就得到二 x 平方，所以变成三分之二的 x 三次方一负一，所以变成三分之四，比如说这样子。那你看这个二带进来，刚好是三分之二乘以二，刚好是三分之四这样子。OK， 所以这就是固定 y 去算一个 x 的积分。但是因为这个算法呢是随着 y 你选定的 y 而变化，所以它是一个 y 的函数，所以我把它写成这样子。好，那这就是这个的意思。我之所以要写这个呢，因为这个跟这个息息相关。好，因为它已经写成这样了，所以这个其实是等于 j 等于一到 n。好，你先看，所以依照这个，这是 sin x cosin j， 然后 delta y。好，到这个写法。好，有问题。这个依照刚刚的定义就是这个，所以呢，现在当 n 趋近无穷大，这个就变成这次呢，我们是对 y 的方向啊。你刚 y 的切割呢，从 c 到 d，c 到 d， 所以得到这个函数 dy 这样子。好，所以注意到我们刚刚。m 趋近无穷大已经做了一次，现在 n 在趋近无穷大，所以这个应该就是我们要的，因为 m 跟 n 都已经趋近无穷大了。好，那这到底是什么？我们现在再把它写回来，它就是 c d， 依照这个定义 ，a b f x y d x， 好，写个括号比较安全 ，d y 变成这样子。好。到了这个地步呢，已经没有任何黎曼和了，因为你 m 跟 n 都已经趋近无穷大，已经趋近完了，所以你现在得到这个式子呢，其实就是你本来心目中想要做的，这个就是我们刚刚定义那个符号 ，dA， 它的计算就是这样子。好，那我等一下会举一个例子告诉你这怎么算。
不过你要先注意一个事情，二重积分啊，不是说真的很困难啊。当然，除非你认为单变数积分很困难，那当然是另外一件事。那我假设单变数积分对你来讲还好哦。那二重积分里面还是有一些你要小心的东西哦。那我慢慢会跟你讲。好，第一件事情是说，我们刚刚是先横加再纵加，所以得到这个式子。那这个效应是这样，你先横加，所以呢，我们其实是先把 x 的部分先积分先做出来，然后后来才去做 y 的积分，这是先横加再纵加的意思。所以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如果我先纵加再横加，你答案应该一样哦。但是呢，从这个来讲呢，它其实是刚好要换过来，也就是说呢，你要先做 y 的部分，哦，然后再做 x 的部分。所以这是我们从刚刚这个过程里面得到的第一个性质，就是这个其实会等于它。好，那我等一下举例子让你知道说，虽然我现在说这两个相等，但是其实不是那么明显。好，我们刚刚讲这两个相等，完完全全是因为我们刚刚在做黎曼和的过程，我选择了一个顺序，那以至于呢，一个变成这样，一个变成这样。那因为我知道我做的事情是一样，我的目标是一样，所以这两个必须一样。好，但是如果除此之外呢，你要说这两个会一样，其实不是很容易的。好，我等一下算一个例子给你看，这样子。然后第二件事情是这样，我从这边换成这个东西呢，这个在多重积分里面叫做变换积分的顺序。好，那变换积分的顺序最容易发生的错误是搞不清楚 y 跟 x 到底要怎么写。好，譬如说我现在随便举个例子，因为其实后来通常，其实通常到后来会写成这样子，就是说如果你比较清楚的话，那这个时候呢有一个很简单的问题，我说好，我们来调换顺序，好，你说好，那很好，我们就来调换顺序 ，dy dx， 看起来非常好 ，y 跟 x 换过来，这个积分。不是说它没有意义，但是跟我们刚刚做的事情完全，应该是说它不见得会，就原则上它是不相等的，就是它是另外一件事情，哦，你要注意这个调过来跟这个是不一样的哦，符号上好像只差一点点，但意思上完全不一样，所以这里面你要先记得的第一件事是这样，你这边写 dx 的时候，你心里面是要做一个积分，因此这个积分的范围你是很清楚的哦。在你的问题里面，本来 x 的方向就是从 a 到 b， 因此你绝对当你这边写 dx 的这边你是从 a 到 b， 好，你绝对不会发生这种事情，就是变成 y， 然后 y 呢是从 a 到 b， 因为这个在原来问题是完全不相干的事情，好，所以这个写不是说没有意思，但是呢它跟你原来的问题完全无关，所以我们要打一个大叉。也就是说呢，你要完整的调换的话，你注意到这边的调换是，它把这边的 x y 把它倒过来了，但是同时外面这个积分也倒过来了，有没有？好，所以这边 y 呢还是从 c 到 d， 而且这个算完之后呢，从 x 的观点它是算从 a 到 b， 那这个是它原来的积分范围，这样子 ，OK。但是我一直强调这个事情会引起另外一个麻烦。就是你们在后面在学一般的定理的时候，你又太轻易的把它全部都换过来，没有关系，反正这个要小心的很多。x 平方加 xydA， 好 ，omega， 那这要习惯。omega 是零一，好，在这个范围。我不用特别画这个，因为我没有特别要画那个图形，就是说这是一个标准的二重积分，然后积分的范围是一个长方形，x 方向从0到 1，y 方向负1到2，所以从你刚刚我们得到的这个性质呢，我知道这个积分有两个写法，第一个写法是负1到2，从0到1。
或者从0到1，从负1到2。好，这两个都对，但是不要再不要再做第三种、第四种啊，只换单个这样子。我们来看一下。好，所以这部分对 x 积分，把 y 想成常数，好，这种能力一定是要会，不管微分积分，把 y 想成常数，所以这个积分变成负一二 ，x 平方对 dx 积分，好，微积分基本定理三次方 ，y 是常数，所以只对 x 做，所以是 y x 平方除以二，然后呢，一零 dy。算了，不要写太长，啊，先折一个下来，所以这变成负一二一零，所以是三分之一加上二分之 y dy。啊，有没有？就是说，当你做完之后啊，它就变成单纯的对 y 的积分 ，x 完全不见。这个在做二重积分的时候，这是一个基本判断原则。就你积分，你又算一算，怎么会算出一些别的东西？那就很奇怪，好，那一定是错。在我刚刚这个计算里面算完之后，这边就变成一个单纯的对 y 的积分，以至于你可以，往下算，好，那这个再用微积分基本定理，所以得到三分之 y 加上四分之 y 平方，然后二到负一，好，所以这个是三分之三加上四分之四减一三。四分之七，先痛快一下，好。那这是一个，那我们现在再看第二个。如果你选的是这个次序，所以我们得到零到一，现在是对 y 积分，哈，所以这边是 x 平方 y， 因为 x 整个是常数，加上 x 二分之 y 平方，二到负一 ，dx。等于零到一。好，现在是对 y 做，所以是二减一，所以是三 x 平方加上四二，所以这个是二 x 减掉一的部分，减掉。其实我可以直接把它写在一起。好，我写一下，因为这边想成是多一项，一，所以是二分之 x。好，那这两合在一起是二分之三 x。所以 dx， 然后你再往后算， 3x 平方，所以这是 x 的三次方，二分之三 x 加上四分之三 x 平方一零，就等于一加上四分之三七。从这个积分，好，你可以稍微看一下，你的确看不太出来它为什么会对，好，就是说为什么两个会一样？因为这个整个计算呢，譬如说这个地方算出来就有两项，这个地方其实原则上是有三项，因为这边有负一的关系，原则上是有三项。然后你再把它算下来呢，反正看起来都不太一样，但是算完的结果呢就是一样。好，这个有点像我们在做这个。偏导数的时候，对，先对 x 做，再对 y 做，会等于先对 y 做，再对 x 做一样。好，就这里面反正就是隐含的某个关系在里头，那都不是很明显。好，那这个我们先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先讲完就是，最基本的一个例子。好，那先让你知道说我们是可以算啊，这个二重积分体积，至少在这个简单的情况，它有很简单的公式可以算，而且这个计算方式呢有两种。我们要先谈一下二重积分的基本性质。那这边讲的二重积分的欧米伽是随便的，好，所以它的第一个问题是我们怎么算随便的二重积分的，随便的区域的二重积分，所以我们要画一个，我们要先定义什么叫二重积分。好，我们刚刚只是针对。针对这个底，就是那个积分的区域是长方形啊，我们先说明怎么计算。事实上我们还没有真的定义一般的二重积分，也就是说呢，我先要去定义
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好了，这样讲好像很可怕，不过但其实跟原来的想法基本上没有变。我们还是需要一个类似黎曼和的东西，然后想办法呢，求它的极限。所以我们先看一个，先看一个区域，这是随便一个区域。好，那第一件事情是你想象呢，它可以被一个长方形所盖住，所以呢，你可以做分割。好，大概像这样子。有一些区域是有明显的，这里面包含整个长方形在里头。好，但是有很多区域呢是残缺不全。那些残缺不全呢，我们就暂时先把它丢掉。好，所以呢，我们先把黎曼和，我跟刚刚用完全一样的符号，所以呢。这边也有 omega 11, omega 12, omega 13, 就是 omega 11, 12, 13, 14, 15, 16这样子，然后 omega 21, omega 22, 那这个是根据我现在这个区域呢被一个长方形包在一起，包在这里面，所以我用它的名称。那这个名称是无所谓，就算这边完全没有碰到也无所谓，这样子，反正我的重点是，我取的范围是那些 ij 等于1到 m n， 但是我要求 omega ij 要包含于，这个符号是包含于这样子，就是 omega ij 要包含在 omega 这个区域里面的那些才算，所以像这个只有一半的就不算，这样一整个的全部都落在 omega 里面这些才算，所以我现在等于是非常谦虚的做了一个约定，这个约定呢只取里面就完整的长方形落在里头的这些呢，我把它加在一起。这样子。利用这个方式。好，然后下一个呢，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我们现在把它分割分细一点。在我们需要有色的图形，它就不见了。好，譬如说举例来讲，譬如说我把它分细一点，比如说像这样子，我把它割细一点。那刚刚那个，哇，刚刚部分已经看不太清楚了，最好先把它画一下。好，像这样子，这是刚刚的。然后现在在你这个割的比较细的过程啊，你注意到一个事情，好，两件事。第一个，原来就在你定义里面那个范围的完全没有动，就是原来这一块在这边本来已经有的，它仍然会在里面，因为你在新的分割之下，它仍然包含在这里头，但是呢，你会多出一些新的部分，你看这个几乎都已经是了，只差一点点，我们还是把它丢了，这个勉勉强强算是，这个算是。这个也不算，好，这边都没有，这样子，好，所以利用这个方式呢，你会新得到一些底面积比较小，但是呢，你会增加它那些长方体，把它算进来，等于是把它新算进来。那原来这部分呢没有动，
好，原来这部分仍然全部都有。所以呢，你这个依照这个想法，就是说你分割的越细啊，你其实里面占有的部分呢会越来越扩大，然后那个不能用的部分越来越少啊。你现在可以看到没有用的部分已经只剩下这些，那你甚至可以把它割得更细一点。好，假设你再割更细一点。啊，我不要画太多，免得太花了。我只要割到这里，让你看得到就好了。其实下面还有一条，啊，比如说这样子，好吧，这实在太多了，好，反正你可以看到这个，哎，好吧，哦。有些可能没有看清楚，好吧，所以你可以看到它是一块一块的在往外增加，哦，这边还有，好，所以利用这个方式呢，你每分割的细一点就多增加一些，好，然后这个边边的呢就越来越小，越来越小，那到后来呢那部分的贡献是零，所以利用这个方式，你说，在这个m 跟 n 的趋近无穷大的时候，啊，这个会逼近到某一个积分，应该是说逼近到你原来要写的，啊，这我们就说它逼近到，这样子，好，那这是二重积分的定义。你可以说我们刚刚那个长方形那个运气很好，因为长方形是不管你怎么割，反正它都全部都算在里面，哦，所以它从头到尾你反正一直割，然后它全部都会算在里头。那一般的区域呢就没有这个好处，哦，它总是要，一开头比较粗糙，然后随着你分割越细以后，它所占领的东西越来越多，哦，那你注意到这个区域呢不见得是要这种胖胖的，我刚画那个像蛇状的很细的那些全部都可以用，哦，全部都可以用在这里，所以它针对所有的区域呢，其实全部都可以使用。好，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讲它的基本性质。第一个就是积分的里面的函数，如果是加的话，你可以拆开来算。那这虽然是很直观，但是你还是要多少知道是为什么。那这个地方，但其实原因就是因为黎曼和，你是用 sigma 来写，所以函数相加的时候，你本来因为和的关系就可以拆开来各自写。好，这是第一个。这跟单变数的时候的一些证明都是一样。第二个是说，如果你有一个常数，这个 alpha 存在这里头的话，事实上你可以把它提出去。好，那这也跟单变数一样，因为它用到的原理一样，都是和，取和的时候，这个 alpha 可以提出去。好，那这是分配率。所以这第二个也是对的。第三个是说，如果 f(x,y) 大于等于零，则 omega f(x,y)DA 会大于等于零。好，函数如果是正的，那因为你黎曼和里面的项啊，这个黎曼和的这一项一定是正的，因为它是面积，好，它一定是正的。所以呢，只要那个函数本身是正的话，那这一整项都是正的，所以加起来都是正的，这样子。好，至少是非负的。这第三个，第四个呢是说，如果 omega。这是 Omega， 假设它被分成 Omega 1跟 Omega 2， 分成两块，我现在画的是简单版，那你会有 FXY DA 等于
Omega 1 FXY DA 加上 DA， 就是你可以把它拆开来加。哦，这个跟刚刚第一个不一样，第一个是同一个区域函数是相加的，你可以拆开来。这个地方函数本身没有动，是区域本身我把它拆开来，然后它变成各自的相加。那这个从体积的观点当然显然是对的，就是这上面假设有个函数体积，你就把它切下去，那当然就是应该是各自相加。好，那如果比较讲究一点的话，就是我们要去看这个证明。那这个证明大概是这样子，我们看一下，刚刚我们说，哦，我就简写好了。就是那个那什么 ij 等于 ERNMN 我就不写了，就是我把它写成这样，我本来要取的是这些，我好像画的太粗了，这没有几块了，我来看一下，这第一块是这一块，第二块是这一块，第三个是这一块，啊，其他没有了，好吧，先这样。我现在画的斜线的部分就是这个，也就是说呢，我不管我中间画那条线，我先看原来的二重积分我能够做的部分是有哪些。好，那所以现在当我写这个的时候有这三块，那从这个地方。好吧，它其实可以分成三部分，但我这个图因为画得太粗了，所以只剩下两部分。因为你这个分割呢，把它分割成两，这样子，这边是 omega 1， 这个是 omega 2。好，所以原则上呢，好吧，我们就看这个，你就是可以分成两，其实分成三部分，一个是这部分，这边我就省略了，因为其实这都一样。Omega ij 2。我现在要写这个，只是把你所有取的能够做这个黎曼和的部分把它分成三部分，只是这个意思而已。那逻辑上你去分它就分成三种，一种是纯粹包含在 Omega 1里面的，一种是纯粹包含在 Omega 2里面的，还有一种就是不纯粹的。不纯粹的意思就是说它既和 Omega 1相交，也跟 Omega 2也相交的那种，那这种就是它在边界里面，哦，它在边界里面。所以从刚刚这个来看的话呢，这一块就是 Omega 1， 就是这个这一块就是这个的。然后呢 ，Omega 2在这个里面一个也没有，好，就是我刚刚讲的，就是说暂时它是零啊，这边是没有的。然后剩下有两块都是这一部分，啊，这个这一块，这一块呢，它既跟 Omega 1有关系，也跟 Omega 2有关系，啊，这个也是 Omega 1 Omega 2都有这样子。所以呢，就这样子呢，你把原来的这个就一定可以分成这三个 ，OK， 好。那我们来看随着这个 M 跟 N 啊，如果分割的比较细，它会变成什么样子？所以我们再来做一个类似刚刚的事情。所以我们现在把它分细一点。啊，倒也不是说一定要平分哦，我只是这样画比较方便而已。好，我们来看一下。依照我们刚刚的经验，你会增加，对不对？你会增加一些新的，就是下面这个长方形，这是第一件事。所以那些新增加的呢，也会分成我们刚刚讲的那三种。然后呢，刚刚本来在 Omega 1里面的这一块，仍然会保留在 Omega 1，它不会因为你这个分割完以后，它跑到 Omega 2去了，也不会这样子。所以如果你现在单纯从 Omega 1的观点来讲，这些它还保留。但是呢，这个地方呢，可能会有一些新的，啊，其实我也不确定，好吧。好，
这样子。好，所以它有一些新的。好，然后你注意到一件事，啊，这件事很重要，因为这件事情是跟等一下这会成立有关。这一块，你先注意这一块。这一块本来是在这一大块里面，对不对？好，就说它本来是因为这一大块，所以跟这个会交在一起，所以它算在那个算在这边。但是你把它割细一点以后啊，你割细一点以后呢，这一整块现在分成了四块，这四块里面这三块还是有那种 Omega 1 Omega 2都有的性质，但这一块呢变成送到这边来了，好，所以这块现在变成新的，送到这里来。OK， 好，那我们来看这边 Omega 2刚刚一个也没有，现在来看有没有新的。Omega 2现在至少多了这一块，这是新增加的，这是新增加的，新增加的，这个就当作有吧，这样。好，而且重要的是，刚刚这一整块，刚刚这一整块是 Omega 1 Omega 2都有的，在这个新的切割之下呢，突然之间啊，本来的这四块呢，中间有三块全部送到 Omega 2去了。好，也就是说你现在新增加，现在这边只有割的剩下这一小块，然后这边呢有新的这些，我可能还没画完，这边没有，这边没有。好，所以从中间这部分呢，它现在这一块啊是大大的减少了，就是说这边只剩下这一块，然后这边还维持的这一块，这样子，然后有新增加的这一块，这样子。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过程里面呢，其实还挺有趣的，就因为你这个增加的过程里面，有一些这边有一些新增加，这边有新增加，包括这条线本身也会有新增加的部分，好像这样子。好，那我现在再过来就看我们想象，在这个过程里面，你再继续分割下去，好，有几个事情呢，它是一定不会变的。第一个，在 Omega 1或者 Omega 2里面本来就有那些长方形，它不动，好，所以它至少。它不会比原来的少，然后随着你分割越来越细呢，其实它还会增加。这个增加有两个来源，第一个来源是因为新的部分，它有新增加的部分，就像这些。但是另外一个来源是来自于原来跟这个橘色的这条线相交那部分，因为你分割的细，所以它有一些就分到 Omega 1去，有一些分到 Omega 2去，这样子。所以随着这个过程里面呢，你会发现 Omega 1的这个东西会越来越多。Omega 2本身也会越来越多，但是呢，只有这一条，这一条呢就处于一个比较尴尬的状态。好，它本来有的那些呢，随着分割越来越细啊，就逐渐分给 Omega 1 Omega 2去了。本身只保留一些它自己的。那当然，随着分割越细，偶尔这边会新增加，偶尔这边会新增加。但是我们可以相信，随着你这个分割到越来越细的时候啊，这整条线，反正重点是这整条线呢。它到后来啊，能够盖住它都是一些很零碎的，哦，这么小的，像我要画到什么时候？好，就像这样子，好，就是有很多小小块的，这样一直把它盖住，这样子，好，就是你想象中有很多小长方形，这样把它盖住。除此之外呢，剩下的都已经分到这边，其他分到这边，只剩下中间这一小块。所以随着分割越来越细啊，这一条呢。它所占有的土地就越来越少，到最后就趋近于零，所以 那整块的贡献就没有了。随着 m 跟 n 趋近无穷大，这个就会趋近到 omega 1的积分 fxy da， 这个呢会趋近到 omega 2 fxy da， 但是这个呢，它会趋近于零，就那边没有东西。好了，所以这样子我们就证明了这件事。好，因为这个在 Mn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这会趋近于 Omega Fxy Da。好，那这就是二重积分的几个基本的性质。好，这个性质我们在这边写的这么的详细，在单变数其实我们基本上没有写，因为单变数实在太明显。虽然严格来讲，它其实也是需要写一下。好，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的习题。这个习题里面呢，有两个你一定要注意，一个是习题 1.3， 一个是习题 1.7。
好，我们要算这个积分。那这我们是会算的，好，我们会算。但这个题目呢，是要告诉我们什么？告诉我们积分顺序。那积分顺序在二重积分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好，有时候会不能算。那这个例子是，这例子是还好，它两个顺序都可以算。但是呢，你稍微想一下，你就会放弃另外一个顺序，这样子。我们来想想看。好，我现在有两个顺序，所以意思就是我先对 x 积分，或者我先对 y 积分。对 x 积分呢，因为这上头有个 x， 所以看起来比较好写啊，因为这 x 平方 ，x 平方微分是有 x 嘛，好，所以这个用连锁法则，你可以看得出来，就是用变换变数可以做。对 y 积分呢，其实对 y 积分也还好，啊，对 y 积分的话，你好，第一个是你很容易忘掉，就是看成个 arctangent， 对不对？有 arctangent， 然后这个地方你要做变换变数，看起来整个比较啰嗦，这样子。所以呢，我猜只要你的前面单边数的积分你稍微熟悉一点的话，你通常都会选对 x 积分。那这是我的意思。好，这是有积分顺序的不同。那我看一下这边还有例子。好吧，我们先用这个简单的例子先讲。所以。我决定对先做 x， 那 x 的话就是1到 2， x 平方加 y 平方，然后 dx dy， 其实好像对 x 做，其实这个题目好像对哪个方向做都会有点问题。好，我们先做这个好，至少一开头你觉得好像是这个好。哎，哦，分母少平方哦，好好，非常感谢你的援助，因为我刚在想说，为什么这个题目这么困难？就说其实是可以做，但是好像后面会有问题。有了平方以后就很明显了，好不好？有了平方之后，因为我刚刚讲那个 x 的原则 ，x 微分这个原则还是在的，这个没有问题。但是 y 呢，我很确定就真的不想做了，哦，因为你现在对 y 来做，就相当于 y 平方加1的平方，那这个东西当然有点太严重啊，你肯定完全不想做。好，没有错，这就是我希望的效果，只是我自己没有看清楚而已。好，所以，好，太好了 ，x。dx dy 哦，我们确定一下这个顺序 ，x 是12 y 是13，好，这一定不能搞错，这样子。好，你现在对 x 积分，那这就还好，所以是13，那你现在对 x 积分，所以变成 x 平方加上 y 平方，好，先做这个，因为这是负二嘛，所以其实你要做的是负一，然后微分的时候呢，这边有负号。然后要除以二分之一，这样子。好，应该是这样子。嗯，看对不对哈？平方，对，好。也就是说，这个的对 x 的微分呢，会得到这一项。好，我们现在得到这个式子，所以变成负二分之一。提出去，然后这是13，然后2带进去，所以是 y 平方加4，一减掉 y 平方加一 dy， 哦，这样子都已经这么难算了，那换成 y 那就不得了 ，OK， 所以变成这样子，好，这个没有问题，这个是 arctangent y。哎，这个是多少 ？arctangent 二分之 y， 要偷算一下，四分之 y 平方，一，所以这个是四二二，就这边这样，所以是二分之一啊，对。所以是负二分之一
然后这个地方三一，好吧，这太可怕了，对，所以是负二分之一，二分之一的 arctangent， 二分之三减掉二分之一 arctangent， 二分之一减掉 arctangent 三，加上 arctangent 一，好。这题唯一你会写大概就这个，这是四分之派，这样子。好，虽然其实已经有一点复杂，但至少你把它算出来。哦，刚这个是你如果用 y 来做的话，还真的不晓得你要做成怎么样，因为 y 来做的话，大概就是 y 平方加一的平方。啊，那这我们是会做，但是你要去弄那个比较复杂的公式。其实你应该比较感到好奇的是用 y 来做，把它做出来以后看看答案是不是这样。写第一点其实是这样，这是一个我现在说明你大概会听得懂，但是只要过一个礼拜就会有大概三分之一的人会听不懂，就会想不懂。来看一下，当你要算欧米伽的面积的时候，有一个方式就是用这个方法来算，因为这个答案就是它是欧米伽的面积。好，你想说到底在说什么？这地方明明是体积，为什么变成面积？好，我承认体积跟面积是不一样，这我当然知道。好，我现在讲这个等号指的是它的值是一样的，就是你用这个二重积分所算出来那个积分值，那个值刚好是 Omega 的面积的值。好，那原因其实很简单，这就好像说有一个柱体，其实这个其实就是有一个啊，譬如一个像这样的柱体。我干嘛画成这样？好吧，好， 我只是要故意画的花一点，好，就说这个你有一个柱体，然后底面积呢可能是一个不规则，但是因为你知道柱体的体积是底面积乘以高，好，比如说这样子，所以呢，如果你这个柱体的高度是一的话，好，假设你的柱体的高度是一，那你的这个柱体的体积是多少？不就是底面积乘以高，但是因为高是一，所以底面积乘以一就是底面积。好，所以这个结果，这个等号呢就是这个的面积。好，那请你小心这个等号。好，当我在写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并不是说体积这个概念跟面积的概念是一样的，我不是这个意思。我只是很单纯的说，当你有一个柱体，它的高度是一的时候，这个柱体的体积的值刚好等于底面积的值。那这个习题就是在说这件事，只是这样而已。好，那你如果用黎曼和去证明的话，你记得，因为它是一，所以你刚刚在黎曼和里面写 f 可 c i eta j 那部分全部都变成一，所以它相当于把那些长方形的面积全部加在一起。那你本来写成这样子，好，那你分割得很细，好，那你去做的时候只做这些，好，比如说这样子，那因为你的这个高度是一嘛，所以你的黎曼和其实就是我现在画斜线的这些长方体面积的和，就这样而已。那这个长方体的面积当然不是整个的这个区域的面积，但是随着你的切割越来越细呢，这些面积它会越来越的扩张，所以到最后就扩张到整个面积，所以它相当于以前的黎曼和，就是说它不是我们完完全全跟黎曼和一样，但想法是一样，就是你把它分割割细，然后你得到这些长方形的和，这些加起来呢越来越靠近原来的面积，这样子。所以如果要严格的去写证明，当然其实就像这样，要把这个它的黎曼和的那个东西把它写下来，
写下来之后呢，然后说明那个黎曼和的那个计算相当于算这个块东西的面积，然后随着 m 跟 n 趋近无穷大，它这边会越来越靠近它，因此它后来就变成欧米伽的面积。好，证明上原则上是这样写。那它的意思就是我刚刚讲，好，就是我刚刚讲这个意思。好，我们看下个礼拜有没有人问我这个问题。那其他我看看，其他有一个要，习题点四，这个是好用又要注意的东西，因为这个太好用了。哦，假设是两个各自单面数相乘，假设是这个样子的话，那在这个底是长方形的时候，它有一个比较快的计算啊，因为你可以直接看这样子 ，a b， 我直接就把跟你讲这题怎么算，这边是对 y 积分。那所以 x 对他来讲完全没有用，所以你可以把它提出来，变成 c d k y d y， 好，就变成这样子。但是呢，这个地方你看，它这个整个积分根本就是对 y 的积分，所以它得到的结果是一个值。好，这里面已经没有任何 y 了，它是普通的一个 y 的函数，然后在 c d 上面做积分，所以这是一个值。既然它是一个值，依照积分的性，你可以把它提出去。所以变成 c d k y d y， 但是你把它提出去之后呢，这边就剩下 a b h x d x 这样子。所以这个积分呢，你可以把它拆开来写成这样子。OK， 那这个在刚好满足这些条件的时候，这个还蛮好用的。好，就你要计算这个东西，你就把它拆开来算这样子。但是我要先警告大家，好，因为这个因为实在是太好了，所以。通常你在开始学比较一般的话，你会犯这个错误。好，我等一下，我们从现在开始一直到礼拜四啊，我们会碰到这个问题，我再来提醒你。那你现在要记得，就是说，能这个答案这么好，前提是这个积分范围是长这样子。OK。